宝岛台湾除了有山明水秀的美丽风光之外，还有丰富的历史文化。早在两三万年前就有人类活动的记录，也经历了旧石器时代、新石器时代跟金属器时代的阶段。为了展现台湾多元化的历史文化风貌，文化部文资局跟人间文教基金会合作，2018年11月8号开始，在高雄市佛光山佛陀纪念馆本馆二楼第三展厅，举办一场同源义脉、异宗承同，重现台湾史前多元文化的特展。开幕活动当中，还有一场精彩的原住民歌舞表演。文化部文资局长施国荣在开幕记者会中表示，这一次的展区分为旧石器时代、全新四海近时代、新石器时代早期、中晚期、金属器时代跟原住民文化等六个时期，希望透过这一次的特展，让民众在认识台湾史前文化的同时，也能够充分了解到文化保存的重要性。文思局在做文化保存的工作的过程当中，我们觉得要把历史纵深拉长，拉长。所以我们现在目前做，就刚刚我所讲的，我们现在在做的一个三部曲，先做保存的角度先来做，然后在保存的时候，我们要怎么让它传承永续，让它能够让下一代的认识来体验。最重要就是我们把台湾的历史价值介绍出来。佛光山佛陀纪念馆馆长如常法师表示，在这一次台湾史前多元文化特展当中，透过多媒体技术模拟远古时代当时的情况，将各种时期的出土文物安排在佛陀纪念馆本馆二楼展出，可以让民众了解这两三万年来台湾先民历史的转变跟珍贵的智慧。从三万年到一千年前的一个史前的一个文化的一个部分，那在人间上呢，我想大家还可以透过现在的科技，也就是 VR 的科技乃至还原的科技呢，看到史前人们的生活，那人们如何用陶以及用现成的大自然的石器乃至金属器呢，来做解决生活上的问题。文化部文资局表示，这次展览的特点除了有出土遗物、史前人类工具标本之外，还有多媒体 VR 体验互动游戏、MR 扩增实境等五个项目，让民众可以用轻松有趣的方式体验台湾先民的生活样貌。11月8号到明年4月7号的展览期间，还会举办7场走访万年先民生活 DIY 体验活动。有兴趣想要了解台湾史前文化的民众，不妨抽空走一趟高雄市佛光山佛陀纪念馆参观，保证让大家不虚此行。记者陈文旭、杨静，高雄报道。